换片儿，待会儿再回来啊，待会儿再回来啊。哎，大家知道这是哪儿吗？就是艾灸啊，艾灸。我们刚才第一个画面看到，不是木架上还有一只吗？那只就是润月，但是他没有给我们正脸。你看，对，就特别敏感啊，直接就跑到树上去了。其实艾灸刚到那个幼年园的时候也是这样哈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，可能对于园区来说，大家可能觉得这种行为就是太过警觉了一点哈，但如果是在野外的话，应该说，是一个比较好的行为，因为我有看过就是，要野化的熊猫嘛。他们就是要专门有那种，他们会对声音、对很多气味会特别敏感。他们一危险的话，他们就会往那个树上爬。对，这种是一个其实是一个很好的行为，但可能在园区的话，大家会觉得有点过分紧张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在这根木架上的哈，就是润月。二狗子，哎呀，我特别喜欢二狗，不是喜欢他的啥，就是喜欢他这个名字。为啥会给他取个二狗？炒酱的酱总，你看，二狗啊，一看就是喜欢搞事儿的人。干嘛呢？你看他干嘛？你看他就在上边那个造团子，他下边就艾灸在吃东西呢。
过分，太过分。施肥呀、啊，对，蔡总总是熬夜炒酱啊，一到了白天就睡觉。哎，为了工作，二狗劳模。哦，二狗是二女儿，所以是二狗。哎，这个解释好像就很那个。圆润真的叫润狗吗？我怎么没有听到过这个名字？是因为我又该补课了吗？对，这个园子特别大。下面就。艾灸是，二狗子今天在睡觉而已了。因为圆润长得像狗，好吧。何止补课是吧？需要去做一个义务教育是吧？哎，我每周六就是在上网课嘛，大家是在那个赏熊猫啊，撸熊啊，我是在上网课，好不好啊？我这一上就4个小时网课啊，是吧？直播间的大家都好有才，说话又好听。没啥子那个，现在可以直播了吗？我们现在就在直播啊。现在就是在直播，他是这样的，我给大家说刚才那个，艾灸为什么会爬上树啊？我说出来大家可能不信，一个扫地的阿姨拖着一个篮子，然后拿着扫把从那儿过，那个声音让艾灸爬上的树，就是这样。他应该是听到那个声音，还有就是奶爸在里边拉那个门啊，什么箱子啊这些，他听到了，他就爬了。就是这样啊，对，艾灸胆子小。艾灸如果去野化的话，我觉得他应该，如果一早哈、啊、去野化，他应该是很容易通过的那种。哎，你看他又跑了。哎，你看。艾灸最开始搬来幼年园的也是哈。不是飞机的声音，我可以给大家确定不是飞机的声音。因为我们这个麦克风它是指向性的，对，可能其他的声音大家不太听得到。现场的时候，哎，对，你看有摔竹子的声音，还有其他的声音。体型和胆子成反比。我说如果艾灸真的，如果是他是。被野化的那一批熊猫的话，它应该是可以到野外去的，真的。就是它对这个声音特别敏感，它一有危险，它就会自己先保护自己的安全嘛。就是像这种熊猫的话，它在野外的生存几率是特别高的。哎，对，我也时常在想，如果说那条航线没有经过基地得多好。基地里边早上的时候啊，尤其是我们刚到没有游客的时候，只有那种鸟鸣嘛，鸟鸣，然后熊猫吃竹子的，就是特别特别沉浸式的赏猫，真的是。但是有飞机的话，你就，哎，对吧？就会少了很多乐趣，就会很出戏呀、
对，警惕性高，生存性就大。只是这么一说啊，呵呵。菜菜呢？菜菜不是刚才在旁边吗？他不是走过去，然后就趴下，做了一件匪夷所思的事情，然后又接着睡了吗？对，上面是一条，是一那个，是一条航，呸，是航线嘛。没有卡啊！大家注意看，他手边的那只虫在飞。哎，我特别喜欢看大家说这个，卡了吗？刚才有没有人退出去刷新进来啊？对，就是艾灸。真以为换了手机，没卡，没卡。小黑，这个也很难知道，我们也很难知道。小哥以后多拍拍艾灸和润月吧。好啊，反正在小哥的心目中哈，至少现在他们好像和荷花他们，你看我都是把他们放在一起播了嘛，对吧？花花过了就是他们。我们会有那个的，对，我等会儿还有，因为我们有掉猫的内容嘛，之前不是给大家剧透了吗？没有，哎，润月不是全程睡哈，哎，说这个话不负责任，人家起来走动了一下，是吧？还做了一件很龌龊的事情。